Hello， 大家好，我是雪梨，我是 Peggy。那么今天我们要给大家来做一期修丽可全线产品的拔木金安利哦。那么在我旁边呢，这一位就是经常出现在我往期的视频当中的好朋友 Peggy。那么他从事医美生涯呢，将近有6年时间之久啊，对于修丽可呢，可以说是了如指掌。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邀请他来给大家做修丽可全线产品的安利以及科学避雷，毕竟他们家的产品用得好就是良药，用不好的话就是毒药。对的，其实 Skin Circle 还比较小众的时候，我就开始关注它了。那可能因为本身是来自 Life Science Background 的，所以对他们以科学为基础来研发护肤品就比较幸福。然后他们的包装也比较特别，就很像是实验室里的滴管一样，连用量都把控得非常精准，所以看得出来是一个非常严谨的医�疗级别护肤品。今年也是我用的第7个年头了，效果真的是肉眼可见。首先这款 Soothing Cleanser 它设计的这个泡沫棒出来的质地是那种绵密的泡沫，来可以试一下。像它的成分呢是有椰油、兰花和黄瓜萃取。蹭到嘴上了，怪不得在刚刚开始闻它的时候会有一种非常清淡的那种宝宝霜的味道。而且我还发现在皮肤原地打转大概2秒钟左右，它会从原来非常绵密的那种泡沫质感变成有点像是打发好的那种奶油状。没错，这款洁面呢主要适用于舒缓受损的皮肤，所以就是敏感肌宝宝呀或者是医美激光疗程后使用。那这一款产品算不算是一款比较基础并且比较温和的洁面选择？没错。第二款是 Gentle Cleanser， 这款也适合敏感肌和医美疗程后使用，是完全不起泡的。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质地非常像乳液，然后味道的话有点像那种刚刚出炉的柠檬蛋糕的味道，就有点那种淡淡的清香。你闻一下。的确挺好闻的，是不是？可能是它里面这个成用的成分吧。那它另外其实还带有尿囊素和植物甘油，都是保湿效果非常好的。敏感肌宝宝呢可以 mark 一下尿囊素这个成分，它可以有效让皮肤的含水量提高，同时给皮肤的表皮形成一个保护的屏障。所以说这款产品是不是非常适合干皮来使用？对，它非常适合干皮，同时敏感肌也合适。那冬天的时候如果感觉皮肤特别干燥也可以使用它。如果是想要同时卸妆和洁面一起使用的宝宝们，我其实会推荐这款叫做 Simply Clean， 我个人最爱用的一款，然后我坚持用它已经有3年的时间了。那它挤出来的质感呢是那种胶状的感觉，然后呢在没有遇水之前是可以拉丝的，没有什么特殊味道，遇水之后泡沫非常丰富，用完以后呢也一点不会刺激，一点不会拔干，所以也非常适合男生来使用哦。这款是非常受欢迎的氨基酸洁面，它可以有效地溶解掉毛孔里的油脂，适合所有的肌肤使用，四季皆宜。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我个人最喜欢用的这一款，叫做 LHA Cleanser， 比 Simply Clean 更流体状，打泡没有 Simply Clean 这么多，淡淡的薄荷味，上脸是清凉的感觉。那它的成分呢有羟基酸、水杨酸等酸性成分，适合油皮、混合肌和痘肌使用。我有想到就是你好像很早之前给我推荐过同一款它的 toner， 你说的是这个 LHA toner， 就是我们要讲的护肤第二步，其实这一步不是必要的，但它可以代替清洁。像我自己的话早上上班比较匆忙的时候就会用它来清洁皮肤。我觉得作为 toner 它的味道让我感觉就是酒精成分非常的多。对，它里面带了一个东西叫做 denatured alcohol， 是护肤品里面比较常见的干燥剂，可以去油脂去死皮，同时疏通毛孔的效果很不错。 LHA Toner 和 Cleanser 可以说是油皮抗痘 CP， 但干皮和敏感肌的宝宝要慎用。对于那种偏干或者比较敏感肌的朋友来说的话，会有比较推荐的 Toner 他们来使用吗？有，另外一款 Equalizing Toner 它更加适合中性或偏干皮的宝宝们，它含有 8% 的活性成分和混合羟基酸，可以帮助我们的皮肤调节 pH 值，同时它含有迷迭香、布拉索芦荟和百里香萃取，这些都是比较舒缓的成分，所以敏感肌宝宝也挺适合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讲一讲早间护肤的第三步，抗氧化吧。那在我左手边呢，有这么多的产品，它们呢是目前修丽可家最最最有名的产品了，也是我最初入坑修丽可的主要原因。那对于我个人而言呢，使用修丽可家的抗氧化精华已经有4年之久了，我可以明显的感觉到我的皮肤有一个质的提升。抗氧化绝对不是鸡肋，做好了的话，对皮肤会有提亮、紧致、更加年轻的这个作用。修丽可的创始
神 Dr. Pannell 也是抗氧化界的权威，他在1987年的时候就对维 C 有了一个开创性的研发，发现维 C 里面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说实话啊，就目前市场上除了修丽可之外，还有很多其他的品牌也推出了抗氧化的精华，甚至一些精华他们的维 C 含量要高过于修丽可，并且在价格上更加的白菜。其实产品主要还是取决于整体的配方，嗯，而不是一味追求某个成分的百分比高低。在这里我们可以先科普一下杜克参数，它是衡量维 C 抗氧化剂的黄金标准，一共有三个指标。第一，它必须要是纯维他命 C， 不可以是维生素 C 的衍生物。第二，它的配方浓度需要在10-20% 之间，因为低于 10% 是起不到作用的，那高于 20% 对皮肤的刺激性又太强。第三，精华的 pH 值需要在 3.5 以下，因为纯维 C 本身稳定性比较低， pH 3.5 以下的环境下，它可以提高维生素 C 的稳定性，那我们上脸之后才能发挥出最大的作用。光他们家就有四款的脸部抗氧化精华，那怎么选呢？首先他们早上的抗氧化精华是这三罐，嗯，那第一个 C Ferulic 是他们家最经典的，它的主要成分有 15% 的纯维 C， 1% 的维 E 和 0.5% 的阿魏酸，这个配方是修丽可家的专利，抗氧化效果比起单一的维 C 来说强了足足8倍，适合干皮到中性皮使用。那它里面的维 E 呢，滋润度比较强，会容易引发痘痘，所以不建议油皮痘肌混合合剂使用。我试了一下，我感觉它的质地是属于那种比较黏腻的，然后呢闻起来的话有一种干枯了的玫瑰花的味道。我听到最多的是培根味，但你要是这么一说的话，好像确实又有一种培根的味道，就介于这两者之间吧。第二款是 Floretan CF，它的主要成分呢有 10% 的纯维 C， 里面不含维 E， 所以整体质地是比较水的，里面还带有 2% 的根皮素，这个根皮素主要是来自苹果、葡萄柚的树根和皮，可以提亮改善肤色不均，那还有带有一点点的酒精，可以抑制痘痘和细菌的生长，所以是一款比较适合油皮混合肌和痘肌的抗氧化剂。第三款 Serum Tan， 它其实是品牌最先推出的一款抗氧化剂，那它的成分特别简单，主要是 10% 的维他命 C 和 0.2% 的阿魏酸，比较适合敏感肌使用，是以淡化细纹为主，售价几乎是前面两款的一半。个人觉得如果是想要提亮或去黄比较明显的话呢，我会推荐前面两款产品。我自己本身就是擦了两罐 C Ferulic 之后，去黄效果非常好，不擦粉底液出门也是毫无压力，真的是一生推的产品。在刚刚 Peggy 讲的过程当中，我已经试了一下就是 Serum Tan， 然后我觉得相比起前面两款抗氧化精华而言，它的质感更像是爽肤水，我感觉它有一种淡淡的话梅味。它们的分子很小，早上洗脸之后呢，要涂在其他的精华之前，干手干脸的涂抹5-6滴，顺序不对的话会导致吸收不佳哦。至于产品颜色的问题，开封时间久了会越来越黄，官方会建议开封后6个月内使用完毕。最后就是擦完抗氧化产品之后，要记得白天要擦防晒哦。另外，对于修丽可夜间抗氧化产品呢，我们会放在下一期给大家做介绍，所以记得点击右下角的关注。接下来是第四步眼部护理抗氧化的眼部凝胶 AOX Eye Drop， 我自己用下来的感觉是它对淡化黑眼圈和减少浮肿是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嗯，那这里大家可以从官方对比图里看到使用12周的效果图。哇塞，哇哇，这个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因为它里面带有 5% 的维 C， 1% 的皮根素和 0.5% 的阿魏酸，其中还有假叶树和咖啡因。哎，那你之前不是说只有10%以上的维 C 含量才是有作用的吗？第二，它的配方浓度需要在10-20% 之间，因为低于 10% 是起不到作用的，因为我们眼周皮肤的厚度大概是脸上的1/3，嗯，所以眼霜配方浓度是会有相应调整的。原来是这样，哎，我发现它这个胶状的质地啊非常好推开，然后呢又非常好吸收，闻起来的话其实也有股话梅味，因为我之前形容这 Serum Tan 不是说也是像话梅味吗？如果比起这一款的话，它更像酸梅，它呢更像乌梅，怎么喝出来是话梅？我突然想到你之前在大董华给我介绍话梅种类的那个场景。回到正题，如果是觉得不够保湿的，或者是想要有额外抗老效果的，我会推荐下一款，叫做 AGE Eye Complex， 它里面有欧莱雅集团的王牌抗老保湿成分玻色因，还有 4% 的蓝莓提取，蓝莓是一个很不错的天然抗氧化剂，它呢还有一些肽
和类黄酮等成分，可以帮助紧致眼部的肌肤。这里还可以给大家一个小 tips， 你还可以用它涂在嘴唇上，可以有效缓解干燥，淡化唇色。不过他们其实有专门的唇部护理产品 Antioxidant Lip Repair，它的主要成分有水飞极素和维生素 E 复合物，以及玻尿酸跟尿囊素等天然保湿成分。它的主要功效是抗氧化。我发现它还挺好推的耶，而且不是很黏，跟别的唇膏比起来的话，它的质感更像乳液。另外他家还有一款眼霜叫 Eye Balm， 我以前用过，个人感觉保湿度就一般，而且会长脂肪粒，所以不建议大家使用这个。如果想入手他家眼霜的话，我会推荐直接入手这两款。接下来是第五步，修复保湿类精华。他们家产品有两款是专门修复类的精华，三款是修复加保湿类的，一款是专门的保湿类产品。那我们先来说这款 Discoloration Defense， 它这款产品从18年一出来的时候就大火了，大家都叫它发光瓶。那它其实采用了一个多维淡斑的概念，具体的说，里面的传明酸和曲酸成分能帮助抑制黑色素生成，烟酰胺这个成分能够抑制黑色素运输，阻止它进入角质层，而柔性的去角质成分 Happies 又能帮助代谢掉皮肤表面的角质斑点。研究证明，连用12周，就连黄褐斑都能减少高达 60%。 说的我都心动了，让我现在试一下。我发现修丽可家产品肤感都非常的不错，然后吸收的也非常快。嗯，这款就会推荐给想要去斑或者有痘印的宝宝们。下期视频我会安利如何搭配修丽可的其他产品，让他们的功效加倍哦，大家记得要关注和点赞雪梨的频道。下一款 Blemish and Age Defense 果酸焕肤精华，这款真的是痘肌必备。如果你是想要去痘或者抑制痘痘生长、缩毛孔、淡化细纹的宝宝，买它谈它就对了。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起果酸焕肤啊，近几年来大家都非常流行刷酸嘛，那像这一款产品的话，它有没有特别针对的肤质，还是说它适用于所有的肌肤？大部分肤质其实都适合，只要你控制好它的使用频率。敏感肌的话需要慎用，它里面有5种不同的酸的组合，可以抑制痤疮杆菌，减少油脂分泌，所以特别适合大油田。像这款 Blemish and Age Defense， 你可以全脸涂抹，也可以直点涂在痘痘上，在家里也可以作为一个小型的果酸焕肤去使用。那我有个问题，像这一款的话是用在哪一个步骤呢？抗氧化精华之后，然后保湿精华之前。但是如果酸焕肤在晚间使用的时候要注意，要避开 A 醇，那这个我们会在下期去详细的给大家讲解。接下去是三款带有修复功效的保湿精华。那首先我们先来聊这一罐 HA Intensifiers， 也叫紫米精华。那其实这一款我之前用过，然后它叫紫米精华，它的里面是真的有紫米成分吗？对，它里面是有添加紫米和甘草提取，同时还有 10% 的玻色因，所以它可以增加皮肤内部玻尿酸的含量。那比较特别的一点是呢，它里面有3种不同分子大小的玻尿酸，所以比起单一分子大小的玻尿酸而言，它的补水功效是更加强大。我试了一下，我觉得它的这个质地呢还是非常浓稠的。对于我个人而言啊，就如果有时候叠加的太多的话，容易搓泥，尤其是在上妆之前。对，其实如果是搭配或使用不当的话，确实是比较容易搓泥。更多其实还是你肤质去做决定的，像这款的油皮就不太适合。所以这一款呢是重返少女肌的必选，特别是对于抗初老有需求的小姐姐们。接下来 Phyto Corrective Gel，也叫色修精华，江湖人称它为红豆印橡皮擦。它完全无油，里面呢除了玻尿酸以外，还有黄瓜、百里香、橄榄叶和桑葚的提取，所以在补水的基础上呢，是能消炎镇定退红，对于消除红豆印效果是非常的好，适合痘痘肌和敏感肌的宝宝们。它的味道是我目前闻下来最好闻的，然后呢完全不刺鼻，还有一种淡淡的清香。但我就有个问题啊，上多的话会成为绿巨人吗？因为它颜色还是非常绿的，成色非常绿的。如果你皮肤比较白，然后又用的比较多的话，是有可能的。但据我所知，就是国内的同样一款，它其实颜色好像稍微淡一点。我不知道功效有没有什么区别。那如果有使用过加拿大和国内版本的宝宝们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
第三款 Retexture Radiant Activator， 这款又有人称它为 Glow Serum， 发光精华的意思吗？对，它其实特别容易被忽略，但它主要的功效呢是带有去角质作用的玻尿酸精华。如果你对果酸或 A 醇敏感的话，这款是最好的代替品。它里面含有 25% 的羟乙基酸和氨基磺酸化合物，这名字好绕口啊。它主要是可以让皮肤均匀的去去角质，那同时还带有红茶菌，可以促使我们的皮肤更加的光滑。那这一款其实孕妇是可以使用的，如果你孕期长痘或者皮肤粗糙的话，这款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最后一款白天可以使用的精华，也是一款纯补水的精华，叫做 Hydrating B5 Gel。那它是一款非常简单补水的精华，成分非常简单，就只有四种。但我有个问题，说起它的精华成分只有四种嘛，我目前了解过来的各大品牌的这种精华产品，它们的精华成分基本上都是5到6种，甚至更多。那么像它这样四款的精华含量，会不会性价比不高，甚至可以被一些日韩的产品替代？其实我觉得成分少一点的话，其实相对对皮肤的负担来说也会更少。同时它也非常百搭，可以叠加在美妆产品里，包括大油田，在夏天的时候都可以把它作为一个保湿面霜来使用。接下来就是第六步面霜，最基础的这两款，这一款叫 Emollience， 这款叫 Daily。 Emollience 呢，它里面含有海藻提取，还有葡萄籽、玫瑰果和澳洲坚果油，以及维生素 B5， 它的保湿滋润效果是非常强的，比较适合干皮到中性皮使用。它的成色是象牙白，质地还算是比较容易被推开的，吸收呢也非常快，闻起来有种海藻和坚果的味道。另一款 Daily 呢，它里面包括美洲地鱼、肉桂和姜提取，对于缩小毛孔的效果还是挺不错的。那它和 Emollience 比起来，它的质地会更加轻盈一点，所以它比较适合中性皮和混合肌，在夏天的时候使用。那对于油皮的宝宝来说，它可以作为一年四季的基础保湿面霜。Triple Lip Restore 242和 AGE Interrupter 都属于比较适合冬天使用的进阶版面霜。那 Triple Lip Restore 呢，它主要是修复和加强皮肤屏障的作用，它的成分模拟了我们皮肤里的皮脂，有 2% 的神经酰胺、 4% 的胆固醇以及 2% 的脂肪酸。242这个比例呢，是唯一被证实能够刺激衰老肌肤、补充流失皮脂的黄金配方，很推荐给有在长期使用祛痘产品或者 A 醇的朋友们去搭配，它可以有效的大大增强我们皮肤的耐受性，让我们皮肤表皮更加健康。那像这款242的话，我自己也有入手，然后近期呢我经常在用它，因为现在是冬天。首先它的质地很好推开，好吸收，不油腻，并且足够滋润，最重要的是它的味道是目前所有修丽可家的产品当中我觉得最好闻的一款了。不是，你刚才不是在说 Vital 才是最好闻的吗？不过话说回来，之前有一次出去旅游啊，很长一段时间没有用242 Triple Lipid， 然后我回来发现呢，它的这个膏状有一些些水油分离。那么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呢，建议用他们家标配的这个搅拌棒来搅拌一下再去使用哦。如果你觉得还不够滋润，可以升级到这一款，叫做 AGE Interrupter。 我有听说这一款叫沙漠干皮必备，很多网友都叫它赫莲娜黑绷带的平替，可能是因为这两款的主要配方特别相似，里面都含有 30% 的玻色因。如果赫莲娜在欧莱雅集团是皇后的话，那我觉得修丽可可以算是小公主吧，而且它是质地特别神奇，你可以感受一下。确实，那么像它的这个质地的话呢，有点像是打发过头了的奶油，比较厚重，所以呢建议在上脸之前啊，先在手掌心乳化，这样子呢更加利于吸收。下面这款 Advanced Skin Discoloration Corrector， 它其实是发光瓶的官配面霜，质地是比较轻薄的，让我来试一下。我发现它的质地也是非常像乳液的类型，它的成分里面有三种酸，主要效果是可以让表皮的斑和色素起到淡化的作用。如果有斑点困扰的朋友们呢，可以搭配发光瓶一起使用，然后本身这款是敏感肌也适用的。不过我感觉单用这一款作为冬天的面霜来说的话，还是会有些不够的。所以在它之前是可以搭配一个保湿精华，或者在它之后再叠加一个保湿面霜，那就可以。
接下去这款 Medicel B3， 它其实是一款特别适合年轻人的初抗老面霜，里面是含有 2.5% 的海藻糖三肽，主要是可以紧致我们的真皮层，同时还有 5% 的烟酰胺，可以帮助提亮肌肤，那它比较适合20出头的小朋友。啊，有点神奇，它挤出来是这种膏状的质感，然后呢你在涂抹的时候它又会立刻化成水状，虽然不是很黏腻吧，但是有明显的感觉，就是给你的皮肤附上了一层油膜。那它里面含有 15% 的植物甘油成分，所以保湿效果是非常好的。那我想问它致痘吗？科学来说的话，三肽、植物甘油和烟酰胺这些成分是不会导致长痘的。那其实每个人的毛孔代谢还是有些不同，这款本身锁水功能比较强，我个人用完之后是会有点闷痘的，但有年轻的小客人们是非常喜欢的。第七款 Redness Neutralizer， 这款是沧海遗珠，就是一个特别容易被遗忘的一个产品，它对改善红血丝、红肿以及敏感非常有效，是唯一一款官方直接声明无硅的面霜。它添加了仿生神经肽和天然活性成分红梅药醇，这个组合很创新，即刻就可以降低表皮温度。哎，没错，你刚刚这么一说我也试了一下，涂抹上去的时候会有明显的清凉感。它其实非常滋润但又不油，所以特别推荐给痘肌使用，特别是严重的玫瑰痤疮啊，或者是皮肤敏感有红血丝或者高原红的朋友使用。最后这款 Epidermal Repair， 它其实是医美的疗程后使用的一个修复面霜，我们一般会给客人准备3天的用量作为修复，那很多客人其实用完之后特别喜欢，就会买它作为日常的面霜去使用，还说它是医美界的 La Mer。 质地呢倒不是特别像 La Mer， 很轻薄，不用乳化就很好推开，但感觉能够形成一层油膜，不过用完之后呢不会黏腻，皮肤提亮的效果也非常的明显，所以敏感肌的宝宝们也可以选择这一款来使用。那这里还有一款叫做 Face Cream， 主要是一个抗衰老的面霜。怎么说呢，一般抗衰老的面霜的质地都没办法做得这么轻薄，但对于干到脱皮的加拿大来说的话，它的保湿力度确实是不够的，所以会比较推荐给一些熟龄油皮或者在热带地区的宝宝们使用。接下来说说早上护肤的最后一步，防晒。强调一下，防晒真的非常重要，出门要防晒，不出门也是需要注意好防晒的，而且擦了抗氧化剂、 A 醇以及酸类产品都需要注意好防晒，并且做完医美疗程或是激光项目之后也是需要注意好防晒的。那防晒有分两种，一种是化学防晒，一种是物理防晒。化学防晒呢，它会渗透到皮肤里，像海绵一样，会在皮肤内发生中和反应，可能会带来刺激。而物理防晒使用的是天然矿物质，不会吸收到皮肤里，像盾牌一样阻挡紫外线在表皮，不产生化学反应，特别温和。6个月以上的宝宝们都可以使用。那我想问啊，修丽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防晒呢？修丽可都是属于物理性防晒，一共有4款。那我个人会比较推荐这一款，叫做 Sheer Physical。非常轻薄，上眼的时候会有点泛白，可以把它当做提亮的底妆来使用。所以它的防水效果好吗？它的防汗防水效果大概有40分钟左右，所以不用太担心。另外我还发现我很多的防晒产品它们用完之后都会比较拔干，那这几款会吗？前期保湿不到位的话是会有一点，那如果是皮肤颜色比较深或者有痘坑的宝宝们呢，会更加推荐这一款叫做 Physical Fusion， 它带有一点颜色和遮瑕效果，虽然没有专业遮瑕效果那么强，但可以帮助润色、填补痘坑，相对来说也比较保湿。第三款是眼部的专用防晒 Physical Eye， 这款一开始是给运动员研发的，它有一个特殊的固定技术，涂了以后就算流汗也不会流到眼睛里，是慕斯质地，另外呢还加了一点点润色的效果，是一款很温和的眼部防晒，所有的肤质都非常适合使用哦。那还有一个防晒叫做 Physical Matte UV Defense， 其实这款我以前用过。哦，是吗？上脸之后感觉像涂了个丝袜，涂了个丝袜在脸上。颜色其实也没有很适合亚洲人，而且它有一个滑石粉这个争议的成分，所以个人不太推荐。那么最后就到了我们的送礼环节，这期我们会送出5份礼物，里面包括最实用的洁面 Simply Clean， 最经典的抗氧化 CE Ferulic。
最百搭的保湿精华 Hydrating B5 Gel， 最重要的防晒 Sheer Physical，和五款面霜以及最新款颈霜的豪华小样套装。另外每一款都会附加修丽可旅行化妆包和一千医美的定制化妆镜。参与抽奖的规则，点赞并关注 Shirley First 的频道，以及关注一千医美的微信公众号，或者关注 A Medical Spa Inc. Instagram 账号，就有机会参与抽奖。还有一个重点你没讲呢。哦，对对对对对，除了本期送出的这五款礼物之外呢，下期我们依旧会送出不同的修丽可产品哦，所以请继续关注本频道哦。另外，所有想要购买到修丽可产品的宝宝们呢，在3月30号之前可以获取到额外15%的折扣哦，联系一间医美下订单就可以啦。使用的折扣码和联系方式会被我放在评论区域内，供大家来做参考。好了，那本期的视频呢就到此为止，感谢收看，咱们下期见了，拜拜。